在这个母亲节的前夕，听到了很多朋友成为妈妈的故事，也看到了很多剖腹产的影片。不知道自然产跟剖腹产的全餐到底给母亲多大的伤害，却还是能顺利的产下我。我想，这是在古代，我们可能一尸两命，也有可能我离开了，而你却痛苦的活着。我很庆幸的是，我们在现代，我们都平安的活了下来。也谢谢你照顾我和妹妹两个小孩，把屎把尿的让我们茁壮的成长。不知道以前的我多么无知，不知道妊娠纹是妈妈多伟大的象征，也不知道以前的我到底太好笑了。但是在这母亲节，我还是想跟你说，妈，母亲节快乐！也提醒大家。要好好爱自己的母亲，在这个母亲节送上祝福吧，在平常的日子里好好对待妈妈吧，妈妈永远是把最好的那一面呈现给自己的小孩，而自己受一点委屈，受一点伤，都是没关系的。如果还有来生，我还是想当妈的小孩，让我们下辈子还做母子吧。